可以在玻璃上反着写出你的名字吗？应该没有问题，我试一下。这怎么写？哎，写完了。对吗？这对吗？哎，你听过哪几首歌？跟着感觉走，让它带着我，然后飘了。为你，我用3年的期许，漂洋过海的来看你，然后我还是原来的我。是谁送你来到我身边？ I wanna stay around you now and forever. Hey， 是心动啊，糟糕，眼神躲不掉，对你莫名的心跳，竟然停不了，对你的迷恋感觉要发酵。要尝尝吗？这什么时候能当现代人啊？请让你牵手，再勇敢一点点，我就跟你走。你还等什么？时间已经不多，再想只有就做朋友。